6月1日儿童节，由美国阳光教育学院主办的第三届美国阳光国际儿童时装秀，首届阳光妈妈国际时装秀在洛杉矶埃尔蒙提市隆重举行。著名作家冰人、著名艺术家朱玉文、慈善家金珠、好莱坞传媒集团总裁陈和霞、好莱坞演员 Daniel Kelly、 好莱坞编剧导演 Chris Lambert、 好莱坞演员导演、电视明星访谈主持人 Cindy Sams 担任评委，好莱坞电影学院副院长、双语主持人彭南林主持了这次时装秀。参与时装秀的孩子、家长和各界来宾有上百人。阳光学院义务教授钢琴的六岁盲童 Zenden 率先登台表演钢琴曲，拉开了当天活动的序幕。阳光的少儿在妈妈爸爸的陪同下走上 T 台，妈妈作为孩子的第一任老师，重要性不言而喻。因此，学院在举办第三届国际儿童时装秀的同时，也首次举办阳光妈妈时装秀大赛。孩子们穿上自己设计的服装和各种新潮款式服装走上舞台，展现阳光学子的朝气蓬勃和阳光精神。妈妈们则穿上旗袍、晚礼服，展现自己独特的风格魅力。其中穿插了歌曲演唱《粉红色的回忆》和《探戈伦巴牛仔舞》等表演。为适应国际文化艺术教育发展，美国阳光教育学院不断给孩子们提供才艺表演、文艺比赛等各种形式的表现舞台，培养品学兼修的学生。为适应国际化发展的需要，六一儿童节当天，阳光学院也宣布阳光少儿俱乐部成立。今天我看到了许多孩子们带来了他们的自己的才艺表演，然后我也看到他们的成长，然后希望在接下来的一年当中看到他们能够开开心心、快快乐乐在阳光学院幸福的学习。所以举办这样的活动，我觉得真是值得赞扬的。而且因为阳光学院呢，我们也是学校之间都很近，大家互相邻，互相的都很支持，所以阳光学院在才艺这方面呢，也是我们有都经常互动，所以在这里呢，我也是说我祝贺他们今次的活动圆满成功。华夏电视台记者采访报道。